集天地之造化，会农人之劳苦。丹雀衔五岁，人间始风灯。寻家河，寄苍生。查天时，用地利，勤治田亩，气候有盈缩，阴阳自消长，春晖一缕，高壤两方，雨露淅沥三四场，民为根本，食为明天，仓廪丰盈，社稷安，输九水以止泛滥，建山林而息扬帆。他只是路过人间，却留下了种子，推寒暑，算圆缺，受农时，志之所趋，穷山巨海。丹雀有幸，家岁连雨，疏解已临近，两种何处得？既忧既卧，既沾既足。植累四，受耕种，既神必有，正四时，审寒温，一岁轮回，金秋卷稻浪，秋收冬藏，稼穑为本，广交天下，源于天地，隐于自然，勤耕必有获，朔风始至，万类幽草，四体不勤，五谷不分，归彼大荒。